家好，现在呢是12月初了，德国的呢12月呢非常糟糕天气，它呢又阴又冷又下雨，所以呢我十分的讨厌。看着满地的那个落叶呀，我不由得怀念起了那个温暖的海边，真希望去西班牙度个假呀。大家可以听得出来呢，我的声音不太对。对的，我有点感冒和咳嗽了。所以呢，今天呢，我想呢，介绍一下大家一个方子来治疗感冒咳嗽的。特别是说呢，对小孩子更有效，因为呢，如果小孩子咳嗽啊或者感冒呀，大人很着急，对不对？所以一般就会着急着带他去看医生。那么呢，我在这介绍的这个方子呢，主要是怎么说呢，没有药的，就是说用家里的材料做成的，所以说呢不吃药，有点我个人觉得是比较好的。俗话说嘛，就是说是药三分毒。好的，我现在废话不多说，让我们开始吧。我们呢取几颗大蒜。我们都知道大蒜呢，在一般呢我们都是用来就是说做菜的，是一种调味品。但是呢，大蒜呢有很多的养生功效，可能大家不知道。例如啊，它可以治疗抗衰老啊，还有呢抗疲劳啊，还有呢就是说它有强力杀菌的效果呀，还有呢就是说降低血糖、预防糖尿病等等很多功效。但这个地方呢，我们可以用来就是说预防和治疗感冒。所以说呢，它可以呢就是说减轻啊发烧、咳嗽，还有喉痛，还有鼻塞等感冒症状。我们呢现在用刀把它拍碎，然后去皮，把它切小一点，放在一个碗里，等会我们要用上它。现在呢，我们再取一块姜。大家都知道姜呢也有很多的好处，它还可以用来治牙疼，生姜呢还可以防冻疮，还有呢可以治关节疼痛的。这里面呢我们是用来治伤风感冒的。我们把这个生姜呢切丝，然后呢跟刚才的大蒜一起放在一个锅里，然后加上清水，2碗小清水吧，2碗的清水，然后呢就是一起煮，把它煮开，然后转小火再煮个10分钟的样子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把它放入保温壶里保存，大概呢半个小时后我们就可以喝了。当然了，时间越久，就是这个水在保温壶里时间越久，当然是越好了，就是说效果更加好，因为它的那个就是说汁啊都会融入到水里面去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这个就是说生姜大蒜水啊，它的颜色不是很透明，就是说喝起来是其实很辣的，所以说呢小宝宝们可能并不是愿意喝。如果是很小的宝宝呢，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水来就是说冲奶粉，因为奶粉比较甜，这样的话呢孩子就肯喝。或者是说在这个水里面呢，我们可以加点柠檬啊，加点蜂蜜啊，这样的话呢就会甜，孩子们就肯喝，愿意喝。我们呢大概呢就是说喝个2-3天吧，每天最少要喝个3杯，那么我保证他的感冒咳嗽应该就是好了。因为我们家孩子呢一般情况下只要喝个1天，第2天就不感冒不咳嗽了。
如果你现在正在感冒，或者你家孩子正在感冒，那么一定要试试这个方子，它肯定会带给你意想不到的惊喜。今天呢就到这儿了。如果大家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帮我留言、点赞、转发，关注我的频道，谢谢。